山料的牌子，配上何殿玉戈壁滩上的马牙籽料的链，好马配好鞍，配置驴夹给你拉满。任何一个玉里面能做无纸牌的料子，没有差料子。做了无纸牌的，永远比别的题材卖的贵。从上到下有一点色差，任何人收到了给我砸碎的退。我拿到后呢，我就让别的那个看了一下，他说这个是罗定料，不值钱。和他们那个客服讲，我说你们明明承诺是新疆的，你给我罗定的，他说至少是虚假宣传吧。我说那要退一赔三。我看七天时间要到了，那我想到时候万一货也退不了，钱也拿不回来，叫我先给他们好评，一定要好评才能退。抖音有个电话来着，给了我200块钱。玉它是真的玉，它产地就不一样，产地不一样，价格差得多了。所有货品都是走基地发货的，东西是什么材质就是什么材质，基地把控的，第三方的。如果描述不符的话，基地是不给发货的。哦，对对对，是正品。这点可以放心。这边是所有收出货品，产地的描述只是为客户这个答疑解惑嘛，只是在材料上做一个检测。具体产地这一块，现在说实在话，所有育种还没有一个具体的一个标准。如果他这边能提供相应的是一些凭证啊或者啥，他可以走这个渠道啊。咱这个平台也是有相关的监管部门对商家是有一定的这个监管，然后的话他这边如果真的有存在违规的行为，咱这边的话是会给他进行一定的处罚的哈。轻的话就是一个扣分罚款，然后重的话呢就是给他这个停业的，然后的话就是永不合作的那种。他这个商品的话我们这边也是不禁止是去卖这个假货的，这个监管部门应该是会去这个去进行一个核实的。